好，我是郭志华中医师。今天想跟大家讲女士都很关注的水肿问题。大多数的女士很多时候都会出现的就是一个体质性的水肿。水肿为什么会形成呢？就是讲的水液不是在身体的正常地方去分布，而外溢了在身体的其他位置，积存了在身体里。中医看就主要跟三个脏腑的关系大一点，就是肺、脾和肾。中医讲肺其实是主气和通调水道的，假如肺气不好就会令到水液的代谢运行出了问题。而脾是主运化的，如果你脾胃功能不好都会令到食的食物或者吸入的即是喝的水都不可以正常地去排出体外的。另外肾气弱都会令到人容易水肿的，因为肾是主气化功能，主膀胱的排泄的。那怎样去检查到是不是有水肿呢？在脚的内侧按压大概三秒左右，再放开手下来，假如你摸到的皮肤表面不是即时去弹上来有一个凹陷的地方，就代表了其实你有水肿这个问题了。咁咧喺度介绍三个穴位都可以帮助改善呢个水肿问题嘅。咁第一个咧系合谷穴，咁个位置咧就喺虎口位，手指公摸落去嘅顶尖呢个位置。咁你按压嘅时候咧，会有一个酸酸胀胀嘅感觉。咁其实咧都会系一个补气嘅作用，可以舒缓到水肿嘅问题。第二个穴位是足三里穴，那个定位就是在个髌骨底四只手指，即是三寸，再横开一只手指公一寸这个位置。那这个足三里穴都会有一个健脾利水的作用的。那第三个穴位就是三阴交，那个定位就是在胫骨的内侧，四只手指位沿着胫骨内缘这个位置。三阴交穴就会有一个补肝肾的作用，都可以舒缓到水肿的问题。